Europe Azad Party's Netflix。清真寺还提供。这是我们阳康寺的餐厅。每年我们这个节约期间，为穆斯林提供方便准备开口饭，所以好多穆斯林主要是年龄大的、房子远的、身体需要的，所以我们每天晚上节约期间为他们准备各种各样的水果、饮料、馕和那个糕点。我们这个清真寺做的这些工作，对群众非常满意，非常高兴。节约期间，穆斯林根据自己的生产生活来决定要不要看斋，分不分由我们自己的决定。政府尊重我们信仰自由，从不干涉。附近的穆斯林有的在清真寺做礼拜，有的按照宗教习俗家里做礼拜。